今仔做酒啦。哦，莫怪哦，你今日穿西装咧吼，袂歹吼啊穿啊个袂歹。对啊哦，你嘛拜托，啊穿西装穿差价，你若穿安尼出去台北，你用拍死，我跟你讲。无啦，我穿这方便啦。好啦。整个头要冤家，我啥就甲砍落，我来插插，会方便啦，方便啦。哦，你个性拢无改车。啊，有影有影。啊，你唔要穿。啊，我有影穿。这真歹穿。我唔是讲你有穿，你很红。哦，有红哟。哦，迄装啊头安尼，你的歌叫要变咱这装的国歌去啊。哎呦呀！太高了。你敢唔知影？啊，你的歌无一地我袂晓，每一首都可以倒背如流啦。有影。哦，你唱几条来听我买。哦，你的歌我。目睭像迎着风飞山。陈英杰的歌，拜托的吼。这点是你唱的？唔是啦。莫怪这才歹听。你等了有够紧，我唱一个即摆无爱唱才袂使，我甲你讲。是你等了有够硬是啥物件？有无？我即摆上红迄个啊。我知啦。你知影嘛？酒后的心声。对啦。卖80万的，打破所有唱片有史以来的记录。国小历史课本都列进去，你的教材都有你的。我今晚有我吗？哦，我是讲笑的啦。但是你的歌真正好听。我高高举起苦酒一杯。我无醉，请你唔免动情我。我唱煞咧。红红色用水染好，可惜今黄昏，夜暗风吹着阮，一阵冷霜霜。夜快车载阮离开着浪群，点车来孤单，心头乱纷纷。啊，最后的火车站，到底在何方？然后感觉非常的爽快，我是不是小姐，请你小等咧。啊？请你小放一条。你咧叫？我当然是咧叫你，我讲要你叫迄只石狮。请你互我看较详细。到底是安怎？咚咚咚咚。刚才拄着笑。你是合作阿辉啊吼？哎呦，啊你哪捌我？哦，江淑慧吼。系啊。哦，艺名江慧吼。啊你哪知？哦，啊你袂认得我？我，你袂认得？你是啥？我教的啊。啊？自细咱两个斗阵穿开甲裤啊大汉的有无？定定去共偷挽白啊！你别识倒落来无？我甲你下顿恁斗迄个无？哦，就是你哦。我搁捌抱你去放尿无？啊，就是你哦。哦，教的呗。哎呦，你无较早讲，我惊一个，我想到有一个土匪徛伫遮。土匪。我会记你细汉就足古锥的，大汉哪会向变安尼？我知影你是讲我变安尼粒起孔少成一孔。不是啦，我会记你较早鼻孔无遐大孔啊，即摆咧向变啊大孔啦。人总是会改变嘛。哦，嘛是有影啦。对啊，你细汉嘛是细汉一条敢若油头啊咧，安尼佫臭头烂耳啊，哎呦佫泼来泼来，安尼即摆大了水甲呢。哦，啊你搞了，当歌星了。系啊，吼，我来当歌星嘛想无呢，我家己嘛唔知影哪会安尼当歌星。遮我唱歌，细汉敢若下到无啥会讲话呢，5岁还袂开口了。即摆讲有做歌车。系啊，我会记你细汉你嘛足会唱歌呀。我教唱歌喏，我这乌高中我即摆算上高唱呢，逐摆入庙口歌唱比赛，我逐摆摕第一名了。哦，你搁摕第一名，我做会记的囡仔的时阵，你就一直拢第一名呀，即摆搁第一名。对啊。无人拍赢你哦。嘿啊。而且无目睭。无啦，你有影？咱咧船长吼，即马发起哦，每一家都收一点钱。收钱干什么？因为你啊，是我们这个庄头的光荣。哦，安尼哦。所以装船长扣钱呢，要伫这只石狮的头前，甲你起一个铜像。安尼哦，哎呦，安尼来好意思，安尼歹意思。村上的光荣。哦，安尼。无简单了，啊，搞唱歌，佫会主持节目。哦，主持节目。哦。哎呦，最近甲迄个西无山嘛。
阿三啊啦，阿三啦，嘿。那高干呢？你也知啊呢？哎呀，气到要死安尼，那只牛吼，你5岁还未开口安尼，你就可以主持节目。会有出无？小可有做，小可惊吓啦。今仔日转来吼。呀，今日就转来，今日是转来陪梦还是？做酒啊，敢毋是？咱这装啊头。装啊头，今仔做酒啦。哦，莫怪哦，你今日穿西装咧吼。袂歹吼，啊，穿啊个袂歹。哦，你嘛拜托，啊穿西装穿差价。你若穿安尼出去台北，你用拍死，我你讲。无啦，我穿这方便啦。好啦，整个头要冤家，我啥就甲开落，我来插插，会方便啦，方便啦。哦，你个性拢无改车。啊，有影有影。啊，你唔要穿。啊，我有影穿。这真歹穿。我唔是讲你有穿，你很红。哦，有红呀。哦，迄装啊头安尼，你的歌叫要变咱去装的国歌去啊。哎呦呀，太高了。我你敢唔知影？啊，你的歌无一句我袂晓，每一首都可以倒背如流啦。有影。好，你唱几条来听我买。哦，你的歌我。目睭像迎着风飞沙。陈英杰的歌吼，拜托的吼。这点是你唱的？唔是啦。无怪这才歹听。你等了有够紧，我唱一个即摆无爱唱才袂使，我甲你讲。是你等了有够硬是啥物件？有哦，我即摆上红迄块啊。我知啦。你知影嘛？酒后的心声。对啦。卖80万的，打破所有唱片有史以来的记录。国小历史课本都列进去，你的教材都有你的。我今晚有我吗？哦，我是讲笑的啦。但是你的歌真正好听。我高高举起苦酒一杯。我是唱台语。我无醉，请你唔免动情我。我唱错了。酒若落后天。我是当时安尼唱。你的歌就是安尼唱，你莫讲讲。你的歌就是吼那个奥运有没有？什么奥运？奥运。奥运就是奥运。安酸男甜啊，酸男甜，听起来让人家心很酸，把每一个人的魂都扣住。所以你这歌会红到半死。有影哈。你逐条歌嘛拢安尼。哎，那才搞唱吼。小便爱花有，小便就爱花有。小便啦。哎呀。小便小。凊彩啦，凊彩啦。小便的海花。喊呐。啊，搁咧唔想伊无。嘿呐。是你要家己来互我。哎，咱奇怪，你唱我来平阳人长大者。我免唱几首。是讲话要长啊大，好，你长啊实在有够歹看，正经。你可能唔捌来用片甲你转过水的关。好啦，莫吵，我要走啊啦。要走对啦。啥物啦？莫安尼啦。阮大人咧等我，你莫安吵。你嘛，恁大人你插伊啊，那你什么？你安怎啦？哦，你家己就好啊，你拜托啊，你吼你知我唱歌好听嘛？嘿啦，袂歹啦。你嘛甲看咧台北看，要当个歌星无？哈？当歌星？你是要当歌星哦？是咩？袂啦。好啦。你即款面哦，你两个鼻孔哦，今仔日电视出来拄看到两个鼻孔尔，袂使啦。你袂使，一趟卖偌济，你袂使。袂用的啦，袂啦吼。来，来，阮吃食饭。唔来啦，无要紧啦。我抬价请你。袂啦，袂啦。啊，你来嫌细只就要抬羊请你。袂啦。你嫌细只要抬牛请你。好。